龙城，安小暖在睡觉的时候突然接到了一个电话，自称是叶明觉的父亲，说想要见安小暖一面。安小暖有点犹豫，但是想到他是叶明觉的父亲，最后还是去了。叶正红之所以在半夜见安小暖，是因为叶九白天寸步不离地守着安小暖，如果让叶明觉知道自己找他，肯定会大发雷霆的。多少钱才能离开我儿子？我告诉你，我是不会同意你跟我儿子在一起的。识相的就赶紧离开我儿子身边。我为什么要离开他？就因为你配不上他。你现在已经不是林氏集团的千金了，你跟你父亲断绝了关系，所以你跟我儿子门不当户不对。我想你也知道，我们叶家阿爵以后要继承叶氏集团，而且你应该知道他还有一个玄魅集团吧。他这样高贵的身份，你只不过是一个落魄千金，你的身份配不上我儿子。原来你是这样在乎身世啊。你跟他在一起，你能帮助他什么？我儿子要的是一个能够帮助他的人，我已经帮他找了一个女孩，而你帮不了他，所以还是请你离开他吧。可笑。这是500万的支票，够你花一辈子了，就当是我给你的补偿吧。安小暖看着那张支票，伸出手接了下来，把支票撕成碎片。我会满足你的要求，但是这钱还是你自己留着养老吧。安小暖说完转身便离开了。安小暖今天睡得不是很安稳，7点便醒了过来，坐在床上脑子里都是叶正红说的话。安小暖真的是不想离开叶明觉，但是想到叶正红对自己说的话，自己真的是一点用都没有。手轻轻地将脖子里的戒指项链取下来，依依不舍地把戒指项链放在桌子上面，拿出一张纸写着：大叔，对不起，我要对自己的誓言食言了。他说的对，我只是一个落魄千金，和一个父亲断绝的关系，和你在一起，我的确帮不了你什么，只希望你能好好照顾自己，爱你的暖暖。看着自己和叶明觉的卧室，依依不舍地离开，而客厅里，叶九已经在等着安小暖了。小暖。小九，我今天要把这些东西送去给青薇，你今天就不用跟着我了。不行，主人临走之前交代，无论何时都要跟着你。叶九，不要忘记了谁是主人，我只是送一个东西便回来了，我以主人的身份命令你。是，您早点回来。这就对了嘛，拜拜。